你怎么才来前面啊？塞车啊，猪豬。来，我男朋友来接我，是不是？路上堵车可以跟我说一声啊！我等你好久了。嗰個男嘅咁奇怪嘅，你識㗎？開什麼玩笑？我怎麼可能認識啊？我怎麼可能認識啊？喂，收車㗎，好咗未啊？好啊，蠻好啊。收車做住咁乾淨，點剎車啊，大佬？嗰個男嘅咁奇怪。喂，收車㗎，我怎麼可能認識啊？收車做住咁乾淨，點剎車啊，大佬？